有甲、乙、丙三位同学参加联合模拟测验，三个人的五科成绩如下表所示。假设呢 ，S 甲、S 乙、S 丙分别代表的是甲、乙、丙这三位同学五科成绩的标准差，是求 S 甲、S 乙、S 丙的大小关系。那我们从这里先观察一下嘞，其实它有一点小小的技巧，它没有要叫我们算。来，你看。甲的分数乘以 0.8 就会变乙的分数，有没有？80乘以 0.8 变64啊，可以吗？自己可以看一下嘛。然后60乘上 0.8 是48，对不对？然后呢，甲到乙呢 是全部扣10分。好，所以这题它不是要你算，它只是要考你的观念。这里因为甲到乙是扣10分，所以它的标准差是不变的。好，那甲到乙的话呢是乘以 0.8， 所以乘积乘以 0.8， 标准差也会缩小变 0.8， 所以它的标准差又会比乙的标准差来的大，所以 S 甲会等于 S 丙会大于 S 乙。